尤其我们带着2、3岁的孩子，然后过后带着3、4岁的孩子，然后现在带着4、5岁的孩子，然后明年我们可能带着5、6岁的孩子、6、7岁的孩子，所以每一年你都会有不同的体验。有些东西他们去年很好奇，今年他们不好奇；有些东西他们去年想做，今年不想做；有些东西他们去年不敢做，今年他们敢做。我不觉得真的是100%的旅游啦，因为就好像回到自己很熟悉的地方，就好像有些人喜欢经常去海边，经常去山上跑跑，经常去你知道吗？做一些自己平时做的事情。我觉得这个是旅行的价值，所以我不会再追景点，不会再什么东西都拍，我不会再什么东西都记录吧，就是给大家一个心得。大家早上好，欢迎收看我们的北海道之旅第3集，因为我们之前已经拍过了2集。我之前来过日本租香达，我们租过 Pure， 我们也租过 Toyota Tank 各种车型，最后我们还是觉得香达是一个最好最 perfect 的选择。为什么这样子？因为主要是小孩子。那我们来看这个车子呢，它是有 sliding door 侧滑门的，然后副驾驶座的位置它是电动的 ，OK， 所以它一边电动一边手动。那我们租的时候，我们可以选择要最普通的 booster， 还是这个 child seat 或者是 baby seat。那一个5岁，一个4岁，不可能做 infant seat 啦。如果 luggage 真的太多了，你还可以看到吗？它还可以往前后去推，椅背的倾斜可以调整，而且这边是可以走去驾驶座的。如果车停下来，小孩子是可以走去驾驶座啊，找爸爸、找妈妈还是什么啦。所以你看，而且 headroom 还有这么高，我只是稍微弯腰罢了嘛。你看我这样子看。在我这边，通常你租 SUV 还租什么？车顶在你这边嘛，所以这个多出来的这个位置非常的好用。compared to 我们第一次带孩子去瑞士兰，或者第2次去奥地利、去德国等等，现在的行李已经少很多，因为我们少掉了 stroller， 但是我们也是一样要尽可能的精简出发啦。所以我们有2个 luggage， 我们有4个 luggage， 一个32寸的。一个 medium size 的，还有2个 cabin size 的，还有 laptop bag、camera bag 这样子而已。所以我们放了这样多 luggage 过后，看到吗？这边还有这么多的位置 ，in case 你还有更大的 luggage， 你还有一些 sport equipment 等等，它还是放得下的。So 没有跑到掉 gate 没有就没有啦。出来玩了嘛，关一个尾门有什么难呢？我很喜欢香达。我们来第3天的北海道了。我喜欢北海道的 ice cream。那如果你现在租最新的香达它这个车机不是 Malaysia 那个点吸机，它没有什么 USB port 在这边了的，它就是一块 screen wireless Apple CarPlay， 然后在这个地方给你一个 Type C 跟一个 Type A 的接口。如果这样子还不够呢，在下面还有这个 AC 100V 的，就是日本的那个插座，然后这个地方也是一样有杯架。然后我很喜欢它的就是呢，它的这边它的 cup holder 你看它跟你讲 small、medium， 然后在副驾驶座它还可以放到 high 的，所以这也是一些小巧思啦。可能有些人觉得多条鱼了。Alright， 那现在是12月6号，就是12月的第1个星期。那如您所见这个大白天在新千岁机场附近，就是 Sapporo 的这个周围，并不是白雪纷飞、大雪覆盖，因为现在还早啦。正常人家来玩都是1月、2月。所以一般上我在12月头来到北海道，我都会去中部比如讲像富良野或者是阿沙伊高旭川这样子的地方，因为在这个时候中部的雪量会比较大，你说沿海市区就会比较少，好像现在这样子啦。所以很多观众对于在北海道冬天驾车最大的疑问就是会不会要装雪链会不会要装雪胎啦，要不要4轮驱动那通常如果你是在这个时候租车是 default 了的。但你问我需不需要特别注意很小心，我觉得没有啦。那重点就是 drive within your limit， 或者 drive within the limit， 车子的 limit， 马路告诉你的限速70，你就开70， 60你就开60，不要逞强 ，OK， 不要挑战它，不要 challenge 它，因为我们出门图的就是一个安全，图的就是一个安心。哇，我们才离开了新几多线，我看不到15分钟进入了这个农田的地方，马上就是白雪一片因为就是靠近机场或者靠近市区在山的另外一面，它有时候是这样子的，一面就是好像没有什么雪这样，可是你翻过一座山，哇，那个景色那個景象是完全不同。Alright， 我们现在到了这个叫Ikusunbesu Nishinkicho 吉村别景町
蹦什么地方呢？总之就是差不多要进入这个富良野的这个山区了，所以左右两边都是山，然后这边有一个什么三立，这个是独立啊，三立市立博物馆，三立这个地方叫 Mikasa。OK， 所以这边就是跟这个仙吉多县完全不同的景象。所以一问是12月头啊，12月6号啊，只要你去到够里面，够达兰够北的话，你还是一样可以看到这一种雪景。那因为我们取车的时间有一点太早，跟酒店入住的时间差了差不多5个小时。所以算了一下，走高速公路，你要给过路费不便宜，但是也快不了多少，因为雪地嘛。然后太早到富兰诺的话，可能小孩子在睡觉，也没有什么地方去，所以呢，我就决定舍弃导航给我的首选，钻进了地图上的这一条小路。那对我来说啊，旅行的意义从来都不是去某个景点打卡拍照呀。虽然我们也会例行公事，有时候人云亦云一下，但其实我真正享受的就是在路上，留在我记忆里面的往往是过程，而不是景点。离开吉村别之后呢，我们接上了国道452号的森林之路。12月的这里成了无人区。那这种感觉呢，就像是在巨大的夹缝中前进，视野被两侧幽暗的林木挤压。那其实这种意境呢，跟大部分人的人生很像。我们经常在狭窄的被生活包围的夹缝中寻找出口。那路途可能有些压抑，有些孤独，但随着海拔升高，路过黑白分明的桂泽湖，那一种寂寞感会让人想起日式庭院里面的枯山水，空无一物，却又包罗万象。我觉得我的担心完全是多余的，因为我来的前2天没有雪 ，OK， 就是路上全部是烂烂的冰这样子。然后我心想，我是不是太早来这边了？我是不是应该这个时候来？是不是应该多2个礼拜才来？但因为有这上一次在这个富士山的 Fuji Speedway 的hotel，我出席 Aston Martin 的活动，前一天是完全没有东西的，然后隔一天直接暴雪下成现在这个样子，所以我觉得如果它真的要下，可以很可怕的，就是 overnight 啪就会变成一夜之间白发，一夜之间苍白这样子。有时候它是下一些像雨这样子的东西，比较重的雨，然后他们叫 wintry mix 啊，有一个叫线，就是上面一个雨，下面一个伞，那个中文字这样子。我不知道是什么来的 ，OK， 对我们外国人来讲，一下的雨或者雪，我们不知道还有线，还有霜，还有不知道什么各种 texture 各种状态的这个雪啦。冰啦 whatever 啦，各种状态的液体。昨天我们就去了这个Asahiyama Zoo 这个旭山动物园，日本鼎鼎大名，我们已经去了4、5次了。因为有时候来连续几天都会去那个动物园，这样子看了很多动物，体验了很多很美好的瞬间。可是昨天我10点半，我很记得很清楚，我们在排队，一进那个 gate 就开始下，从10点半一路下到3点，我们离开那边没有停过，晚上还一直下，今天早上睡醒又下，7点我睡醒下，8点、9点、10点、12点它还在下，所以下到真的是太可怕这样子。那昨天前2天完全不是这样子的，现在整个画面是 Oh my god， 我觉得因为我们这一次来的时间非常非常长，我们这一次来了有14天，然后13个晚上这样子啦，所以我也不会像之前这样子什么都拍，什么都做 record， 就只是纯粹1年1度给大家一个经验分享，然后给大家体验一下我们在这边遇到什么。然后很有趣的就是因为我昨天遇到地震，然后我遇到地震的时候我是在 onsen 里面泡浴缸的，泡温泉的，然后我光着身子泡在那个水里面，然后看到那个水开始左右摇晃，开始我觉得可能没有什么，可能有人撞到这个 building 刮。然后过了第10秒、第15秒的时候，那个水差不多是从温泉里面倒出来了，好像你在坐船那个浪这样子，好像有浪，我就 feel 到不对路了。我就看到对面的 building， 我看到东西在晃，然后那时候老婆孩子还在楼上，我就想哇，我该不会要光着身子脱光光跑出去吧？然后我不知道我要做什么，我不知道我要爬下来，我不知道我要跑，我要躲还是我要等人给我指示，然后我就马上的穿着我的浴袍冲上去楼上，然后楼上之后电梯门一打开，几乎每一个房客门都是打开的，都是在外面探头说，
发生什么事情，发生什么事情，什么等等之类的。然后我听到隔壁的台湾的旅客说，哇，好像回到台湾这样子。他们情况比较淡定啦，因为对于马来西亚人来讲，我们毕竟不是很熟悉这样子的东西。然后呀，接下来几天我们还会在旭川，然后我们还会回到札幌，然后再去到这个尼塞沟附近的地方住这样子啦。所以不会有太多的像之前这样拍，因为我拍了很多集差不多一样的东西。你看我昨天去动物园拍那些 footage 啊，都是一样的。我不跟你讲，那 footage 跟去年好像是一样的。把重点是，你来一个地方够多次，你就可以发现到不一样的东西。那很多人可能一直会去追景点啦，你知道吗？我觉得旅行不是打卡啦，旅行不是去人家去过的地方你一定要去这样子，不是的，是你是享受这个生活。所以当你可以把旅行从旅游变成生活啊，我觉得生活是，你是想想自己是当地人，是想想自己在当地生活，是想想自己居住在这边，是想想这边是你是这边的居民，你是这边的，你跟这个地方一起生活，一起过日子这样子，那你的感受肯定跟你只是一个旅客来拍一些照片打卡会有很大的不同。尤其我们带着2、3岁的孩子，然后过后带着3、4岁的孩子，然后现在带着4、5岁的孩子，然后明年我们可能带着5、6岁的孩子，6、7岁的孩子，所以每一年你都会有不同的体验。有些东西他们去年很好奇，今年他们不好奇；有些东西他们去年想做，今年不想做；有些东西他们去年不敢做，今年他们敢做。我不觉得真的是100%的旅游啦，因为就好像回到自己很熟悉的地方，就好像有些人喜欢经常去海边，经常去山上跑跑，经常去你知道吗？做一些自己平时做的事情，我觉得这个是旅行的价值。Alright， 这个就是我们的 Airbnb Lek Choya Moon Hill， 这边可以停2台车子。然后我现在要上去输入这个密码，让我们看一下里面房间是怎样的。带你们去楼上。Alright， 那我们现在就住进来了这个 Airbnb， 那这是我们第一次尝试用这样子的方式来旅行。OK， 在北海道，因为它是一个 cabin， 就是一个小木屋这样子，所以你看到这边整个就是充满了满满的这个木的元素，然后它是一个2层楼，然后有楼梯上去楼上，然后会有非常多张床这样子。我觉得来到这边非常好的就是它给你一个家的感觉啦，像它有厨房，它有这个沐浴的地方，有怎么讲，就跟酒店的感觉完全不同。酒店就是所有东西都 service 好，那在这边我们要自己去 supermarket 买菜，然后自己下厨做饭做菜等等，然后自己洗衣服，就真的是当做在家这样子的感觉啦。所以我觉得这个所有东西都有了，它做得很周到了。你看冰箱也有小的餐具，也有厨房，也有刀啊、叉、锅具等等。只是我在 Airbnb 很普遍啊，在全世界各地都有，只是来到这边更加难得的是，它是一个雪地啊，它是一个雪屋这样子的概念。OK， 所以这个就是主要的这个房间这样子。你看2张床，今天晚上我睡这里。在这张床，在这张床，是拉床了，没有人睡，那边也没有人睡。然后这个灯泡啊，它的灯全部是可以调节那个色温的。因为我自己习惯在家都是晚上的时候我会用 warm light， 那白天的时候有太阳的时候我会用 cold light 冷的光。那这种灯泡全部是可以用 remote control 去调整的，我觉得这个非常非常的适合我啦。然后我们就继续在这边住个几天，看一下有什么样的心得可以跟大家分享。我们从一个从来都不缺阳光的地方，来到北海道这个会冷到骨子里的冬天啊，那其实是给孩子们一个机会，把那一颗在热带晒得太久、变得太浮躁的心，好好的收回来。那在马来西亚，我们都习惯了那一种静不下来的节奏，毕竟天气这么热，雨水这么多，万物都在疯狂的外长。那来到这边啊，大自然就好像换了一种方式跟孩子沟通。那在马来西亚，阳光是一个理所当然的东西，甚至还会让人嫌弃，想要躲开，想要避开。但是当你在这边呢，被寒冷冻到你的双手发冷的时候，
有时候呢，透过云层穿透的那一点点阳光洒在你的脸上，会让你瞬间明白到什么样叫温暖。所以我们开始会对温暖，我们开始会 appreciate 温暖。我看着这一整片没有被人触碰过、洁白无瑕的深血啊，它其实就很像孩子现在的人生一样，是一张完全留白的纸。那我们带他们走的每一段路，让他们看过的每一场雪，其实都是在帮他们这一张白纸上留下一笔一画的墨迹。时光会渐渐的走远，孩子也会一天一天的长大，但在这一片雪白大地上留下的回忆，会永远刻在他的灵魂深处。Alright， 在 Lek Choya 住了2个晚上之后，第3天我们就要从这边开27公里去到 Rususu Resort， 叫留寿都村、留寿都的这个度假中心这样子。从这边去33分钟，然后它就是好像一个 Niseko， 但是没有这么多人的 Niseko。所以我们昨天晚上跟前一天晚上都是自己在家下厨做饭，然后去 supermarket 买菜。其实你真的要买菜啊，并没有比外面吃便宜啦，因为调味料啊那些啊，一些琐碎的东西你要买啊等等，所以这个镇啊，我住了2-3天，我觉得是完全是没有什么人啦。就算有人你也感觉不到，因为这个季节啊，就是一个冬眠的季节，大家都在休息，大家都在。我看住在这边1个星期啊，可能只有20-30% 的时间会看到这样子的天气，就是大太阳，然后整个东西都非常的分明啊，那个层次看到蓝天白雪，然后树木的那个颜色也非常的清楚。你看现在这个地啊，是完全抓不到，完全 handle 不到的。我的 steering 摆左摆右的差别都不是很大，因为这个很湿啊，湿哒哒这样子，然后又因为这条路基本上就是居民会走吧，它不是主要公路来的，所以等一下我们出到那个主干道上面，就会马路的那个纹路就会比较明显这样子。在 Rususu Resort and Convention Center 这边呢，他们就画了一个叫 Samurai Kids Park 的，因为现在电梯还没有安装，所以一个人只是1400块。我们要城市大人也要算钱。在这里啊，其实它范围不大，可是我们已经从刚才10点到现在玩到2点了，中间吃饭1个小时，然后就一直在玩这个地方，所以这个地方是很能打，很能耐。那么很难让小孩子消耗时间的，但是我们会在想，因为单看他们这样子玩都可以玩一整天啊，真的是一整天啊，差不多3点半就太阳下山了，所以你看我脸像打Botox，不能讲话，太僵硬了这样子，所以强烈推荐大家来 Samurai Kids Park， 贵是一点贵啦。3、2、1 ，Go！隔了1天，我们又再回到来 Rususu， 因为小孩子觉得好玩，我们就回来玩哦。所以这次就是你来 stay 长时间的好处，就是如果好玩，你隔天再去玩，后天再去玩，大后天再去玩。那如果旅行赶行程的话，哇，一个点接一个点接一个点接一个点，有时候你还没有真正感受那个地方，你还没有真正享受到那个乐趣啊，然后你就结束就回家。所以我觉得我宁愿在一个地方 stay 长一点。哇，昨天来没有什么下雪，没有下雪，今天来是下大雪。所以你看你连续来2天就不同了，好像我们那天去动物园也是这样子，第1天去跟隔了2天再去的感受也完全不一样，天气也不一样，整个心情也不一样这样子，因为你熟悉这个地方了，你知道讲走，厕所在哪里，餐厅在哪里，要去做什么事情这样子呀，这是我们旅行的方式啦。所以你给我拿 itinerary 未必适合你的我说，你懂我意思吗？歡樂嘅時光，覺得特別快，又係時候講拜拜。那在我們啟程
从这个洞爷湖 Lake Choya 的 Log Cabin 这个木屋回去新千岁机场还车之前，我就决定在门口这边跟大家做一个 conclusion。住在这边3天3个晚上4个晚上呢是非常开心啊，因为真的是像家这样子的嘛，每天就是买菜回家自己做菜等等。当然讲真的，外面吃肯定好吃过自己煮啦 ，OK？ 因为我们不熟悉这边的烹饪方式、这边的酱料、食材等等。But it's okay， 生活 life is all about experience 体验，对不对？那这次真的非常黑啊，选到这个地方，因为在我们过去2天在如吃素的时候，北海道很多地方的滑雪场都关闭，因为暴风雪，因为 snowstorm 各种原因不能够营运。但是因为这个洞爷湖本身是一个小气候啊，一个小地形这样子，所以有时候外面在刮风大雨，可是它被包围起来，被躲在山的后面这样子，我觉得这是非常 lucky 的一件事情。So， 同样的，我们来过这边3次，我们都是连续2天去了阿沙希亚玛旭山动物园，所以毫无疑问的，这个旭山动物园我们绝对是推荐给大家。你看现在有一辆 van 车从我面前的马路走过，这就是在冰天雪地上的声音。OK，So， 绝对不推荐大家的就是去 Sapporo，OK， 就是市区 City 超，因为我上一趟是完全 skip 掉，我从机场阿沙希亚玛回去机场。那第一次我们有去札幌住了1-2天，这次去札幌住了1-2天，可是 never 不要去札幌，因为 it just another Tokyo， 就是一个有雪版本的 Tokyo 而已。So 我不是很喜欢大城市的地方啦，所以你是情侣拍拖，年轻人3-5好友 ，it's okay，OK， 你没有来过日本 ，it's okay，Sapporo is very good，but with family no， 不推荐大家去所有游客很多的地方，因为我们自己也是游客，我们没有看过游客咩？怎么我们要去跟游客一起挤着做一件事情？所以我 prefer 来到这样子的乡下地方，来到这样子的岁月静好的地方，非常安静、非常享受、非常 enjoy 的一个地方。So 绝对推荐大家去阿扎希亚玛，去1天不够，至少要去2天。那如吃素也是一个非常好的地方，但物价还是很贵的。我来到这边10多天，吃到最贵的一餐就是在如吃素的楼下的那个 fast food， 很难吃的 fast food， 好像 food panda， 不是 food panda， 美国那个叫什么了？美国有一个 Panda Express， 好像 Panda Express 的食物这样子，Imagine Panda Express 超贵，一餐吃要6000块。OK， 不要讲吃好料啦，我们讲吃普通餐啦。OK，So yeah， 绝对推荐大家来北海道。有什么疑问，大家继续留意我的频道。那如果你问我 itinerary 的话，其实没有什么 itinerary 的，因为我们带着小孩子，我们总不可能1天换1间hotel嘛，所以通常我是1间hotel。stay 5个晚上，1间hotel stay 6个晚上，打包回家。但是这样子，不要把生活弄得这么困难，不要把生活弄得这么复杂。我们来旅行，我们是来体验，我们不是来赶时间，不是来赶行程，我们不是来完成任务的，没有什么任务 ，OK， 没有什么任务。呀，这就是任务啦。所以我在这里喜欢我的影片，记得 follow Instagram 号，like 一下 Facebook page，and see you in my next video。去度晚安。那至于来到北海道要租什么车呢？based on我过去的经验，我租过 Toyota Tank、Toyota Yaris、Toyota Prius， 再到这个 Toyota Sienna， 这是我第2次租 Sienna， 那它绝对是在不要太贵的情况下，它是一个最好的选择，因为我们2大2小，我们不是6个人这样子，所以不需要去到 Serena， 这个 just fine just nice， 因为它有一个 C 相关的轴距，TNGA-C 平台。Right， 然后它有这个 1.5 L 的 HEV 系统等等，所以1 L 18.6公里绝对没有问题。With snow tires， 我还可以做到这么好的一个油耗表现。那我还是一样有一个疑问，为什么马来西亚没有一个人进口这一代的Sienna进来？新加坡 officially 有卖，可是 Malaysia 就是没有。我在想会不会是因为跟 Nova Voxy 的 Recon 架太靠近了，所以没有人要拿这个，你知道吗？你知道吗？人家都是喜欢大好过喜欢小，可是我真的很喜欢这个车。如果有白色的，very good。Yeah， so that's it。one more。再多一次啊。很棒这个。
你帮我，再帮我一下。等我呀，我可能没有弄得很快，还有的。巧克力。怎么会斜斜的？很直啊，斜斜嘛。你看几只？你看你几歪。这样好了。厉害哦！好了，去年我们两个都不知道看了吧？嗯，先看看。